人心只在原谅，何必讨好，何必勉强？你喜欢，你天天都想，我不喜欢，我不会想。心是理，良知是天理，没希望就没有失望。不逃避现实，不需要认可，照心走，不需要迎合。过去去了，未来还没来，活出自己，珍惜现在。独立坚强，不用依赖，标准原来并不存在。你不尴尬，尴尬的是别人。黄灯会写如梦人生，做自己，不用妥协，自由自在。